感谢平音甲声音吼，有遐尼水的音乐，期盼咱的心来到主的面头前。咱先同心来祈祷。这些个杯，我感谢你圣神引带，甲阮组织做伙，我要来亲近你为母，求你的圣神保守引带，互阮明白，嘛互阮会当行出来。祈祷奉耶稣基督圣名。阿妹，希望这平安，真正欢喜，咱今日会当三甲做伙来做礼拜。为8月开始，咱可能教会读经计划已经到约伯记，约伯记。这本册是伫咱圣经内面介重要的一本册吼，讲到苦难吼，苦难的问题吼，咱敢若有几个礼拜来讲这本册吼，所以跳咧讲吼，毋茫大家伫这段时间会当好好来读这本约伯记吼。虽然今日咱所选的经文是第2章吼，全章第2章吼，毋过吼，咱一定要为第1章一寡前言背景吼，来甲介绍一下吼，无咱等下第2章是看无吼。一开始伊有介绍。约伯这个人吼，讲伊是一个乌斯迄个所在，迄是以色列人巴勒斯坦的东边吼。伊讲这个人叫做约伯吼，迄个人伊讲伊完全搁正直，敬畏上帝，拢无做歹代志吼。好，我因为定咧讲吼，希伯来文吼，伊有迄种前后对称的迄种文学的表现方法吼。你看一下，爱就介清楚啦吼。伊安怎描写这个人？伊讲这个人其实是一个敬畏上帝的人，吼。用前后两个事项来描写伊安怎敬畏上帝。伊是完全佮正直，吼。离开遐歹的代志。头前是较积极、比较积极的事情哦，正面比较积极。后面咧，远离。2是离开歹的代志，迄是比较消极的吼，就是讲做好的代志，无做啊，无做歹代志。这个人什么款的人？伊是敬畏上帝的人。安尼有清楚无？安尼来描写约伯这人，这清楚啊吼。简单讲，这个是啥物？好人，吼，好。就开始描写伊有啥物物件？伊讲伊有7个囝，3个查某囝，咁看会出来这有啥物重要？7加3拢是啥货？7加3，拢完全的数目，对于些人来讲，拢完全的数目。若7加3呢？这是啥货？10也是一个对因来讲嘛是一个好的数目吼。伊要用一个概念，互你知影，伊是一个好人，伊所拥有的拢是安那，嘛是最完美吼。伊有啥？7000牛，3000骆驼，还是看到7跟3对不？500对500对驴母对不？无驴哦，有介济车用的人吼，有介济车用人，所以伊要甲你讲，这人是一个好人，伊吼。伊的家庭伊的关系是良好的。伊有讲到讲，因遮的囝查某囝吼，常常爱轮流去无共款人的厝里，去啉食，去欢喜斗阵做伙吼，关系拢做好。佮讲到讲，约伯嘛，时常替因遮的厝里的人吼献祭，惊因做毋对代志吼，伊信用嘛做好。所以讲，因头前这句话就是要甲你描写讲，伊是有美满的人生吼，做好幸福的人生吼。来，这个场景吼，第1章，马上换去天顶吼，讲有一天上帝甲伊的天使拢咧开会，撒旦伊讲伊伫地上行来行去吼，扫来扫去吼，来到上帝面头前，吼，耶和华甲问讲，撒旦你有看到我这个约伯无？
伊敬畏上帝，伊完全个正直，伊个远离开这个歹代志。毋过这个撒旦啊，耶和华安怎讲？伊讲，约伯敬畏你，敢毋是？敢是无原因的吗？伊的意思是咧讲因为你对伊好嘛，你有甲保庇，你有甲保守，所以这个约伯毋才会敬畏你，所以伊甲上帝建议看卖啊，讲你若伸手，甲毁灭伊手所有的一切物件，你要看卖啊无？看伊会甲你放手，这个撒旦这波上高，撒旦最喜欢什么？挑拨撒谎、挑拨离间，对不？好，撒旦伊安尼安尼讲伊是咧针对约伯嘛是咧针对上帝，是不是？伊意思是讲，约伯敬畏你，是因为你对伊好，所以伊的约伯的敬畏不是真正，不是真心诚意的。不过反过来讲，伊嘛是咧讲上帝，你会当互人敬畏，嘛是因为你互人互人好处啊，所以你嘛无一定是一个值得敬畏的上帝，安尼知无？好，这句话讲出来两面拢抬了了所以耶和华甲讲好，凡伊所有的拢放伫你的手，你要安怎创你拢无要紧，只是你袂使害伊本人，所以即马撒旦就落去啊。马上伊的牛、伊的驴、伊的牛、伊的骆驼，甲伊的仆人拢拢去用抢去，拢去用刣死，不只是安尼，伊的啥物？伊的囝儿、伊的查某囝，嘛大风去甲厝吹倒去，嘛拢跌死了。约伯伊就安怎？撕裂外袍，剃头，然后趴在地上下拜，这是中东他们因在表现因的痛苦啊，是因的悔改，拢是这款的动作甲伊的衫剃好破，但是甲迄个灰，甲迄尘土压伫家己的心中约伯安尼的反应，伊讲一句名言伊讲啥？来用台语来讲，我脱体出老母的体，嘛要脱体转去遐。伊讲我脱体出老母的体，我来的是空空，我转去嘛是空空。上帝甲遮拢退转去所以伊伊讲想事的是耶和华，退去的嘛是安那。耶和华有想事，耶和华有退去，耶和华的名是应该得到而乐的哇！这款的人是不是真正表现出来讲，伊咧敬畏上帝，不是因为伊所拥有的一切，是不是？叙事者底下讲一句介绍的话咱会去一看，要记得等一下无共款。伊讲，伫这一切的事顶面，伊拢无安怎，约伯拢无犯罪，嘛无掠上帝当作无辜，就是讲无批评上帝无批判上帝，伊就是接受就是好。即马这代志了，撒旦搁去指定耶和华上帝叫我讲，你虽然激动，我甲攻击，毋过安怎？伊犹原持守他的纯正犹原是敬畏我这个撒旦不放他走伊个讲啥？伊讲人为着伊家己的性命眼皮换皮，为着伊家己的性命，愿了伊一切的所有。总是你若伸手伤伊的骨甲伊的肉，就以要当你的面去转你
头前迄个灾难都是他身外之物，对不？哦，啊，即马这个撒旦讲，来较严重的，你若互我会当伤害伊本人，安尼哦，伊一定袂阁敬畏你啊。耶和华讲啥？伊伫你的手中，啊，毋过你袂使摕伊的性命，你要安怎甲对待拢无要紧。哦，这个撒旦嘿，就讲这个上帝已经上当了吼，伊就落去，伊就攻击约伯吼，啊，互伊为头到尾到骹底吼，拢生迄个生太多毒疮吼，拢生毒疮。啊，这时吼，约伯的反应是安怎？好，咱学到咱的为长有读到，吼，因某吼走来甲约伯讲：你犹原啊，要阁信这个上帝吗？你规气啊啦，放杀你的上帝，你去死就好啦。吼，咱定讲吼，你去死啊哈，好，咱你死的就准煞吼。啊，毋过这个约伯他又讲了另外一句至理名言吼，伊讲啥？伊讲：难道咱对上帝手内面得到福气？也无受灾的吗？哦，伊讲，咱对上帝受福气，减无对伊受灾的吗？另外伊佫讲，以这一切的事底面，约伯无用伊的嘴来犯罪吼。所以啊，这看有分别出来无共款的所在无？有没有发现这里不太一样？第一处跟第二处？没有发现，无要紧，咱等一下来解说吼。好多我讲过，约伯记吼是咧讨论苦难吼、苦难的一个介重要的一本册吼。所有的宗教拢会来处理苦难的问题吼。各位兄弟，我要问大家吼，你若拄到苦难的代志，你会问啥？遇到苦难的事情，什么问题会跑出来？你会自己问自己什么事情？啊，你拢无哦？耶稣爱不爱我？啊？为什么是我？哦，好，很好，好。哎，是安怎会发生这款代志？怎么会呢？然后呢？为什么是我？啊，即摆对，讲一句啥话？我是安怎？我遐好的人，才会对着这款代志啦。哦，哎，但无需要派伊拢好好哦。啊，是安怎是我？为什么是我？好、哦，各位兄弟，你妈咧问过无？有没有这样问过？还是你们都没有遭受苦难 ？Good for you， 啊，你拢好好无代志哦。各位兄弟，我相信咱难免吼，其实拢会去问这款的问题，为什么是我？这款代志开始发生。是安怎会发生？就咱亲像咱最近的事件，洪仲秋的妈妈，伊的父母嘛一定去问这款的代志，是安怎在什么时代可以发生这款代志？哦，我一个囡仔好好送去军中，去互恁杀死，去互恁杀死。啊，是安怎这个代志会发生伫洪仲秋顶面？哦，这拢是咱常常会去问的代志，问的问题吼。一般的宗教。拢会把这个苦难的问题吼，用这来解说，是不是？因果报应，什么意思？就是讲恶有恶报，善有善报。下到我们吼，哇，系啊，都去平时啊，是时未到，毋是未报。这台语的讲法吼，是时未到，毋是未报吼。所以咱若看到有人受苦，咱会马上去想到啥物？你若看到有人受苦人，你会当做这是一个结果对无？吼，会去想到啥物？这个人啊，一定是进前啊，做了啥物歹代志吼？你已经做啥物代志，所以会互你即马受这个结果吼？你之前的因哦，导致现在的果。你之前做歹，所以你即马吼有一个无好。会可能临到你的身上，是不是？吼、哦，无论是佛教还是咱民间的宗教，吼，拢是用这款的概念，吼，在解说苦难，吼。啊，毋过咱基督教信仰在面对苦难，并
无用这款的想法吼，伊袂去因果来解说这个代志。事实上吼，咱基督教的信仰咧面对苦难的时阵吼，伊是无愿意人去问啥物话原因啊。吼，咱的信仰是强调讲，你去问迄个苦难的原因，毋是一个对的方向，哦，不是一个正确的方向哦。好，咱为约伯记来看哦，约伯记有一个企图吼，介清楚伫第1章第1节哦，你看，伊讲约伯这个人伊安怎完全搁正直，敬畏上帝，离开遮的歹。这句话讲几解你知无？第1章第一节就讲啊，吼，伫天堂耶和华对撒旦讲几解？讲2解，讲这个人伊完全一个正直，吼，敬畏上帝，离开遮的歹。尼啥物意思？伊要甲你写3解，强调伊是一个啥物话？好人。这人有做歹无？伊有做歹无？讲啥这？这个故事内面，伊要甲你讲，伊无做歹。他要先设下一个前提，吼，这是一个前提，讲约伯无做歹，所以即马以后面拄到这个歹代志，这个苦难，是毋是因为伊做歹有这个苦难？是不是？毋是，吼。约伯记的其实介重要一个意图要甲咱讲。他先告诉咱一个前提啊，甲咱讲一个前提，讲约伯是一个好人，伊无做任何歹代志。伊无做任何歹事，毋过伊有缘会去拄着啥？苦难的代志，伊就是要甲你讲，他要告诉你说，这个跟因果无关系，这跟因果无关系。好，毋过咱不教吼，毋是安尼来解说，伊会讲，检测约伯这世人无做歹代，毋过哪？这世人一定安怎做歹代志吼。所以有缘是因果报应啦，其实佛教的理论轮回伫伊家己的系统内面，真正是一个真完整很完整的一个理论不过咱去思考一个问题，人有时间、空间的限制，搁有咱智慧，搁有咱所会当看到的视野的问题。人实在是无法度介正确去观察什么是原因，什么是结果。我咧讲什么代志我咧讲什么意思？咱来继续听要用台语安尼讲，实在讲袂清楚。有当时来，我拍客人指数，甲拍一拳，敢是因为客人指数进前甲我拍一拳，敢袂遐尼简单？无一定诶，我即马拍客人指数一拳有可能是进前客人指数诶妈妈、诶翁、诶孙仔、诶丈人、饲只狗、诶囝，甲我家庭。我咧讲啥？讲啥？这你听有无？你要讲迄个因果原因甲结果，其实毋是发生在我甲客人指数两个人尔，是会影响安那？这济这大的所以咱咧讲一个蝴蝶效应，知影无？有一出电影，迄个男主角伊有一个方法，会当转去演过的时间改变一寡事，伊发现讲真安尼毋对伊就要转去改变迄个时阵的时阵。当伊有去改变掉一点点伊会去影响到什么？其他全部绝对毋是咱想象的讲，我今日拍客人指数一拳，是因为伊之前拍我一拳，也是顶世人欠我一箍，绝对不是这个样子而已咱人伫时间、空间的限制里面，咱无法度去观察什么叫做因，什么叫做果，那个网络那个脉络是。这清、这大、这复杂的，毋是轻轻彩咧讲你做一件代志，什么因你就变做什么果这是无法度去观察的所以，
转来今日，吼，转来今日的经文，因为当是约伯记的第2章尔，吼。我无法度一开始就跳讲，咱基督教也是讲咱旧约圣经的传统是要安怎解说，要安怎互人去面对苦难，吼。今日敢若会当讲，基督教的信仰是无去问苦难的原因，吼，没有去问，强调唔通去问苦难的原因。所以你看约伯伊的反应，约伯的反应是什么？伊讲啊，耶和华赏赐，耶和华退去，是不是？第一届的反应，第二届的，第二届伊讲安怎？咱对上帝受福气，减无对伊受灾的吗？约伯有去探讨迄个苦难的原因无？无，好，基本上毋是用因果去看苦难的原因。啊，毋过吼，咱若真少看约伯的回答，约伯是沦入另外一种吼，另外一款的心情在看苦难吼，什么款的心情吼？伊是安怎？这句话吼，刚若是第一届有出来哦，只有第一次出现哦，就是伫遮，耶和华赏赐，耶和华嘛退去，后面佫加一句啥？耶和华的名是应该得到称赞的。第二届讲，咱对耶和华受福气，减无对伊受灾厄吗？后面有讲迄句无？后面有没有讲那一句？没有。为什么？是安怎？各位兄弟，你们要变成约伯，你才能够会当体会伊的心情呢。一开始佫会当讲，耶和华的名是应该得到称赞而乐的。啊，第二届敢若讲到遮难啊，就刷去安尼。敢佫有加一句，耶和华的名应该得到称赞，无，佫有另外一个所在无共款。第一届圣经写讲，约伯伫遮一切的事并无安怎，并无犯罪哦，对。啊，即马因某甲讲你去死的了吼，伊讲哦，咱对耶和华得到。咱对伊受到福气，减无对伊受到灾。下面写一句啥？约伯伫遮一切事上，无安怎？无用伊的嘴犯罪。两句无啥共款对无？敢有看会出什么款的情绪伫内面？各位兄弟，想一下，头一讲伊伫遮一切的事拢无犯病无犯罪，第二届讲伊伫遮一切的事，约伯安怎？无用伊的嘴犯罪，在暗示什么？啊？虽然无用伊的嘴犯罪，啊，毋过安怎？心内安怎？开始妖妖怪怪哦，经文无写，经文无写，啊，毋过咱来为这一点点的细节去看着讲，伊安尼描写是无共款的吼。其实约伯已经落入另外一个理论了吼，什么话？无奈的宿命论，什么意思？就是讲无毋对啦，上帝就是至权的上帝啦，伊要安怎想，要安怎做，伊就是安怎想安怎做。人有法度无？人有法度无？无法度，只好安怎？只好认命接受了，是不是？是不是安尼？基督教的信仰敢是安尼？安尼好通关门，教会好通关起来吼？不是吼，我要讲的是，面对苦难的问题，唔通走去想象讲哦，这是啥物因？哦，所以有啥物果？哦，啊，我一定是之前做啥物歹代志，所以我即摆会受到这个灾厄，这个苦难。唔是，咱基督教的信仰唔是鼓励咱为这个方向去解决。啊，其实嘛唔是亲像约伯安尼，伊愈来就愈无奈去啊！吼，伊第一次，伊所有物件拢叫上帝退去的时阵，伊佫会当讹倒上帝。伊讲耶和华的名是应该得到安怎称赞的。啊，毋过第二届，即句就无讲啊。吼，
第一届强调讲，伊伫一切事顶面拢无犯罪。第二届伊讲安那，拢无用喙来犯罪，所以心内已经开始咧摇疑，吼，心内开始咧苦闷啦，苦毒，我们说苦毒，开始咧苦毒。各位兄弟，咱若是对上帝，咱对着咱一切的事，拢用宿命论来看，安尼咱会甲约伯共款，为遮开始，为这咱第2章开始，到尾啊30几章，拢在讲约伯3个朋友，佮另外一个少年人甲约伯安尼咧辩论，是安怎会有苦难的代志？约伯的朋友拢是用因果论在解说约伯你是安怎会拄到这款代志。约伯伊家己坚决否认，伊可能讲伊有做啥物歹代志，毋过约伯伊是用宿命论去看伊家己，伊无法度了解上帝是安怎会对伊安尼，所以伊会开始怨叹家己。这两个理论，这两个方向拢不是健康的，都不是健康的。一个是因果论，一个是宿命论。各位兄弟，这两个拢不是健康的。恁讲到这，咱可能会问讲，你什么款是健康的？怎么样面对苦难是健康的？各位兄弟，要怎么面对？不是这个，不是爸爸的现场我的最后一页怎么不见了？要怎么样？要安怎面对迄个苦难，才是健康的？是合伫咱基督教信仰的。那这样叫讲一句另外一句名言了预知不会吧？当然咯，下回分解了各位兄弟，再过来做礼拜我无法度真给他跳一讲约伯记，伊的概念是啥物货咱大家慢慢来咱后面几个礼拜会详细来解说约伯伊3个朋友因果论是安怎唔对，约伯家己伊的宿命论是安怎唔对。上尾咱会看到耶和华上帝伊亲身出来甲约伯讲话。伫这款的场景内面，耶和华上帝有暗示伊无讲，有暗示一个方法，人是要安怎来面对伊家己的苦难。到迄天进前，咱耐心等待，逐礼拜来做礼拜，伫这进前，我会为恁祈祷，毋好去拄着困难，毋好去拄着苦难咱同心来祈祷。即成的白上帝，我拒绝真简单去用因果论来解说阮生命拄着一切苦难。我嘛拒绝这无奈去接受讲，这是我的宿命。我无法度改变这款这消极的态度来面对阮人生的苦难。求你帮助阮，因为阮知你是甲阮同齐受苦的迄位上帝，你毋是徛伫遐静静在看阮受苦的上帝，所以阮知一定有第3条无共款的思考，无共款的路，阮会当来面对苦难。是你甲阮做伙面对的这条路，求你保守帮助一切愿意找找你的人，祈祷奉耶稣基督圣名，阿门。